以呀、啊。这个当然可以的呀。的话，这个动作会刺激中共，让中共逼中共去现在武统台湾，而且会让美。我最佳的保护一个民主，修不修就那个保护一个民主吗？是不是保护一个民主，因为美国现在不想台湾过度的去、啊，这是台湾，这是现在不是台湾整体的意志啊！你台湾整体的意志，台湾人全部全国都大家都想要改修宪，你们全世界人都得尊重啊！那今天假设有、啊、今天有中国共产党，因为台湾民主修宪。然后呢，中国共产党就攻打台湾，那他不是就犯了全部的口实，让美国更有理由出兵吗？对啊，人类是动物，每个人都有欲望，但人类会想，我这个欲望我是通过什么手段去实现？动物它可能看到一个吃的东西，它就上去抢了。你说你肚子饿了，你会不会抢别的东西吃吗？台湾虽然说独立是大多数人的这个心里面的意愿，但他们也要考虑现实。考虑现在会刺激中共，所以他们在等待一个时机，懂吗？这是我要表达的观点。现在还有台湾朋友在吗？有啊。我想问一下，那个两岸同属一个中国这一点，有没有问题？没有问题，啊、因为有问题啊，有问题啊。哎，你听我讲，我不想跟你讲。九二共识在台湾当年的民意只有两成。你不想跟你对话，好吧？你不想跟我说，我说关你屁事啊！我是跟你说的，我跟你说的。冷静一下，冷静一下，好不好？当年在台湾的民意支持度只有两成。你有点素质，当年才只有两成。我和台湾朋友对话，你有点素质。我没有跟你说呀，我没有跟你说，你可以不听啊，可以吗？现在和台湾冷静一下，冷静一下，你再给我说说自己的话，只有两成。冷静一下，好不好？你们俩在不能做台湾的调查吗？我在和台湾朋友对话，好不好？没有这个台湾朋友说，我没有跟你说。管理员，举报，管理员，等一下，请你说先，好。你们俩都给我冷静，你们俩都给我冷静。我冷静冷静。那个台湾朋友在吧？我就跟台湾朋友对话。那个我就。喂，哎 ，Hello， 在吗 ？Hello。OK， 那个两岸同属一个中国，这一点有没有问题？我不同意。两岸一边是中华人民共和国，一边是中华民国，是两个中国，所以一岸一中国。那中华，我说一句，我当年就是说台湾的朋友给的那个准确的数据，九二共识当年有两个中，我也不同意的。我说我的观点，对啊，这插不上了。根本没有说话，我们刚刚根本没有说话。我现在说话可以了吗？我没有打断谁啊，我现在说话可以了吗？好，各位冷静，各位冷静。杨平，你先说。好，请不要打断我啊。好的。我就说了，台湾的朋友给的准确的数据，九二共识当年在台湾的民意调查，当年只有两成台湾的民众认同九二共识，现在是更低了。这是一个很准确的数据。台湾的朋友，你们不信可以去查，萧红也可以去查。好，我说完了，谢谢。那你说完了啊 ？OK， 那个台湾朋友，我们继续对话。这个人素质有点低，你素质有点低，你不要攻击人可以吗？你冷静一下，冷静一下，郎平，真的，你再一次再看，我一定要敬你，好不好？他先攻击我的，他先攻击我的，冷静，管理员，停下来好吗？停下来，谁叫我了？先说，找我什么事？中华民国是不是中国？不是，中华民国是干嘛？不是啊，两个。中华民国有没有中国大陆地区？以前有的，现在没有了。现在没有了。以前有的呀。从1949年之后就没有大陆地区了。对啊。那中华人民共和国有台湾地区吗？只有现在就是。那现在大陆地区不属于中华民国，对吧？对。大陆地区它已经独立了，已经独立了，对，给中共独立了，中共。然后
中华人民共和国，那就是你们所谓的宪法也不认了，对吧？什么宪？哪一国宪法？我们中华民国宪法呀。我们中华民国宪法已经把大陆地区定调为沦陷区了，所以对，就对啊，沦陷区，但是是不是？对啊，宪法里面还是宣称我们领土还是包含这个秋海棠地区啊。哎呀，要把金门也送给你们大陆。啊哈，金门也是台湾的，好不好？妈的！那为什么我的问题是为什么不能分开发展？为什么要打台湾呢？分开发展，中国就像台湾，因为当时蒋介石逃到台湾了，收回属于。他们觉得对，是因为自由的土地，所以想打台湾。现在台湾也想独立嘛，然后为什么台湾？然后就大陆就担心他独立嘛，就想打嘛。我来提两点，第一点就是我们可以参考1958年的金门。如果说中共他真的要打你，他不需要任何的理由。第二，我要提一下，就是他天天喊着打台湾，打台湾，就是从可能记事的时候，他就是说要打，就是包括我们父亲那辈。杨斌，你关一下那个视讯，好不好？解放台湾就是。我按错了。关一下。我想表达的观点是。谢谢你的。他这个就是天天喊打台湾，只是他内部来转移自己的这么一个政策性和经济性。对啊，还有个就是给他内部的洗脑了。对，洗脑，然后就宣传嘛，然后就天天打武统啊。对啊，对，然后就对，这是我个人的观点。而且就是在这个基础上，还有一点，就是他中共他要是真要打台湾，他不需要任何的理由，就像1958年的823一样，他有理由吗？他不需要理由，他就直接打你就完事儿。对，他想打你就随便找个理由就行了。他都不需要找理由，请问那1958年8月23日。炮击金门是什么理由呢？内战没打完呀。啊？那到今天那内战打完了吗？没有，这我那就是傻流氓啊！傻流氓，这是喊那对啊，弄了个喇叭喊了几下。没有签订任何停战协议和条约啊，或者是对啊对啊，就内战没打完，这个还需要理由吗？这不是个最大的理由吗？我个人的观点是什么呢？就是现在大陆这边的宪法就是说这个台湾属于是大陆的，然后台湾这边的中华民国宪法也提到这么一个，就是说这个大陆是沦陷区，就像南北韩一样，就是互相就是把对方的那个写进领土里了。我个人的观点就是，等一下你先给他说完。你闭嘴。来，你继续说。我个人的观点是什么呢？就是现在我个人认为台湾的这个就是中华民国，它越来越像南北韩这种的互相吃，变成像捷克和斯洛伐克在解体以后，就是互相这个依赖，然后互相不离开，但是那个互相尊重对方这么一个地位。但是现在中共和台湾就是现在就是做不到这么一个情况，这是我个人以我个人观察这么一个观点，谢谢。那为什么刚才台湾朋友说台湾中华民国宪法里不包括大陆地区啊？有也包括啊，我们有说不包括啊，有包括。哦，又变包括了是吧 ？OK， 有包括了，那也两岸同属一个中国有什么问题啊？啊，就是现在我们接受统治的政权是不一样的。那两岸同属一个中国没问题，没有说两岸同属一个中共吧？中华人民共和国，我们是中华民国啊，那是对啊，就我们是中华民国，对啊，是中华人民共和国，对不对？名字都不一样的呀。没有，一中各表。对啊。那没有说两岸同属一个中共，那说两岸同属一个中国，为什么不能接受呢？中国这中共是集权，集权它是个地区代称，它不是集权代称，它只是一个地区代称，好不好？就是好像说什么呢？就是我怎么说呢？就好像说法国和这个德国签订一个条约，我们共属于一个欧洲，就或者又比如说就是
德国和波兰签订的条约，就是搞什么共识也好，就是说一个欧洲，我们都是这个在欧洲这么一个不分中欧和西欧。我个人对九二共识的观念就是这么一个观念。啊，对，谢谢你补充。但是欧洲从来不是一个主权的国家，中国曾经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这都一样的。地区地理代名词。你的意思，中国也是个地区对吗？它是地理代名词。地理代名词啊。你的意思是 China 从来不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对吗？是这样的，这个我来帮你解释啊，我想一下啊、哦，我想一下东西啊。这个我来帮你解释，就是我们认为的，我们大陆人就是在共产党的这种就是宣传下，我们认为的这九二共识中的一个中国，我们概念里的中国是政治词汇。但是以台湾那个九二年李登辉签署的这个一个中国指的是地理概念，这是我的观点。所以两岸人的误解主要是在这个九二共识这个方面。一个大陆认为这个中国是一个政治，就是它这个名词是政治名词，指的是一个主权国家的意思。对。而这个当成台湾的这么一个观点，指的这个中国是中国的这个地理位置的这么一个。什么叫中国这个地理位置概念？这个不要打断别人好吗？别人讲话不要打断。对，不要打断。你闭嘴。这个为什么这个中国是个地理概念是什么意思呀、啊？啊，这个叫做大中华。大中华的。哎，这个是谁说的？请谁解释？清朝的时候，这是搞了个中华。找资料，没关系。清朝末年的时候，有一个人。都承认 China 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那为什么要类比欧洲呢？怎么说呢？这个我来中国的。好，你跟你讲吧，跟你讲。这个我来再做一个进一步的解释，就是，因为之前欧洲它也是四分五裂的，就是它现在做搞这么一个欧盟出来，欧盟它现在虽然不是就是完全的这么一个政治主权上的这么一个组织，但是实际上在欧盟的这么一个框架下，欧洲这些就是加入欧盟的国家互相都是在经济上互相扶持，就是互相互助，就是某种程度上也达到了一种就是主权国家这么一个状态，包括这个欧元区这么一个概念，就是在这么一些国家里头流通的相同的货币，就是但是大陆提到的这么一个九二共识指的这么一个中国是什么概念呢？就是他是想把这个整个台湾给吃掉，就是只要这个地方就是是有这么一个就是如果就是像台湾这种就是小的地方，他在实行这种就是中华文化的话，他就认为他这个就是必须得是中国，我们就有必须吃掉他这么一个义务。谢谢。嗯，对。那个，你先停在这里好不好？因为时间长了就会忘掉。那个如果是台湾一直是属于中国的一部分，何来把 China 把台湾吃掉？这个是什么道理 ？China 把台湾吃掉、哦，就是 China 想要用这是那个这不好意思，这不是你说的。